宗教界很多人都在盼着主来直接被提进天国，但人想过没有啊？天国到底在哪里呀？肯定是在天上呀。就是啊。主的话说得多明白啊，世上的国成了我主和主基督的国。末世基督来了，他在哪里显现做工发表真理，哪里就有跟随的人。神在哪里，哪里就是天国。阿门。真是糊涂，咱们天天抵制防范东方闪电，他们明明信的是一个人，你们怎么还能去听他们的道呢？就是啊。真理是从哪儿来的？是人能发表出来的吗？从创世以来，你们看哪一个人能发表真理？只有道成肉身的人子才能发表真理啊。全能神说，不认识弥赛亚的人都能做出抵挡耶稣、弃绝耶稣、毁谤耶稣的事来，不了解耶稣的人都能做出弃绝耶稣、辱骂耶稣的事来，而且更能将耶稣的再来看成是撒旦的迷惑。更多的人将会给重返肉身的耶稣定罪，你们不感觉害怕吗？行了，我们信主这么多年不是吓他的，赶紧走，这里不欢迎你。走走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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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启示录预言说，圣灵像众教会所说的话，凡有耳的就应当听。你如果要迎接主，就必须得听见圣灵像众教会的说话呀。全能神说，基督是末世人进入国度的大门，任何人都不能逾越，任何人都不可能不通过基督而被神成全的。你是信神的人，就得接受神的话，就得顺服神的道，不要只想着得福却不能领受真理，不能接受生命的供应。真没想到啊，主末世再来发表了这么多真理，来拯救我们，带领我们进入这一切的真理。阿门，阿门。这怎么看都能证明这就是神末世做的工作。阿门。站好！你们干啥？你们这是干什么？少废话，带走。来，念神的。我看李弟兄是个真心信主的人，人心也挺好，我想给他传福音。我们已经罪得赦免了，主不看我们为罪了，难道还没有资格进天国？经上说，非圣洁没有人能见主。神是圣洁的，我们还能常常犯罪，连主的面都不被见呢，更别提进天国了。我证明不老实，我证明乱窜。报告，上厕所，快点啊！好，好。